众所周知 ，VTuber 的企划分为很多种，杂谈、歌杂、大型联动企划，还有自由落体。对，就是一张 V 跳伞的图片在画面中间的那一种。但这些已经烂大街的企划，跟我们今天影片主角相比，可说是小巫见大巫啊！这么说好了，你有在直播中看过直接播放爱情动画片的吗？我的妈！没有对吧？说来疯狂啊，我在前阵子一部影片当中有说到，网络上有些实况主啊会将自己的身体当作绿幕，然后去被放入游戏的画面。然而今天的 VTuber 却是反其道而行，在游戏中去被播放真人的影片。这种方式虽然新颖，但却隐藏着一个重大问题。这个事件其中最受讨论度的就是我们今天的影片主角 Ikinone Tomeru。 在2022年啊，一个由多位 VTuber 合作的游戏企划，除了造成众多网友们的反弹之外啊，甚至还引起了任天堂的关注，发了推特推文警告其行为啊。到了最后 ，VTuber 的频道直接遭到 YouTube 的封锁，究竟都发生了什么事呢？那么今天这部影片啊，为了不触碰到 YT 那个敏感的地方，我会铺上非常多的马赛克啊，你们就自行想象那个画面吧。如果你们喜欢这种讲事件的影片的话，一样的帮我按个赞，然后还没订阅的观众啊，帮我订阅一下 ，OK？ 那就废话不多说，开始我们今天的故事吧。今日故事的主人公 Ikinone Tomeru 来自一个叫做深层组的 VTuber 工作室。I'm Noamo, Zero Amo, Please give me.阿嬷，一位曾经在直播中说过那个不存在事件的 VTuber。目前生成组包含领导人 DWU， 总共有11位成员。而在5年前，他们的自我介绍不得不说蛮有那个气氛的啊。现在就让我们把时间推回到2022年的10月8号，当时一位叫做沐风公子的日本 VTuber 在推特公告自己即将跟其他8位 VTuber 进行一个超特别的企划。有多么的特别呢？ AP 斯普拉顿是这个企划的名称，光是听到名称就可以知道了，这肯定是一个超级哑巴的企划啊。首先大家应该都知道斯普拉顿这个 Switch 平台的游戏吧，游戏核心玩法就是将玩家分成两派人马进行团体对战，对决方式就是利用各种角色不同的武器或者是技能，将游戏地图内能够看见的地方啊都撒上自己队伍的颜色。而你们对于绿幕去飞这个东西应该再熟悉不过了吧，你以为他们是使用普通的绿幕在直播玩游戏吗？不，你们还记得斯普拉顿这个游戏的特色吗？到游戏后期的时候啊，基本上所有地图啊都会被颜料的颜色所覆盖，而他们就是利用这点啊将地图中的颜料当成绿幕来去呗，这听起来挺有趣的，对吧？但你们知道他们去呗过是播放什么东西吗？没错，爱情动画片啊！你没听错，这听起来就是一件非常疯狂的事情啊！这世上有人这样做过？从奇根的影片封面就可以看到大大的 AV 两字。那他们这个超狂的企划具体是怎么进行的呢？首先会分成两个队伍进行战斗，一方是随机路人或者是观众们，另一方只是参与这次企划的 VTuber， 或者是所有 VTuber 分成两队进行对战。假如 VTuber 这方的颜色是黄色，对手是紫色，则会利用 OBS 的颜色键啊，将对手的紫色进行去背。背景只是播放着领导者 DW。的片面哦，这样一来就会变成，只要敌人颜料撒的越多啊 ，VTuber 他们这方的画面上就会浮现越来越多的片面画面。这边是一个范例哦，只是影片是用一只可爱的狗狗代替啊，还有一些范例的截图。然后这是我找到一个更好笑的范例啊。总之他们就是要一边覆盖敌人的颜料，一边要回避画面露出，避免被 YT 给 ban 掉。甚至你们知道更有趣的是什么吗？片片中的女主角啊，竟然还是这次有参与企划的其中一位 VTuber Hina。 Yo what the fuck， 其实 Hina 本身就有在参加各种 cosplay 活动了啊，她参与这个企划啊，等于是她本人哦在直播上面播着自己的作品，这感觉非常微妙哦。显而易见的，他们就是想要利用这个企划来吸引观众。但我只能说这个企划啊，除了能为自己带来一时流量之外啊，我觉得基本上没什么好处哦。而因为这个企划，让几乎全部有参加企划的 VTuber 们啊，账号都遭到了封锁，因此引起了更多网友们的注意。一时之间啊，推特上面的热搜榜就出现了相关关键字，最热门的就是企划名称啊，斯普拉顿争议 AV 企划违反等等字眼。推特热门关键字千奇百怪啊，但我还是头一次看到这个斯普拉顿哦。这种应该是合家观赏老少咸宜的游戏啊，跟一个18加的字词在同一个热门搜寻中哦。而任天堂的关键字当然也会在上面啊。而这件事情啊，不止在日本内地发酵，外国网友们啊渐渐知道了这件事。游戏本身啊是偏向低年龄层居多，理所当然啊就会受到非常多的反弹。身为其中一位参与成员 Tomeru Ikinone 的工作室深层组啊，在事后的隔天哦就迅速公告了将会对旗下成员 Tomeru 做出处分，但实际上根本没有任何作为啊，甚至今年深层组的活动宣传中还能看到 Tomeru 的身影哦。
元气化的发起人沐风公子啊，也在事发后的三天发布了道歉声明。然后因为当时沐风公子的推特头贴啊，不是现在这一个哦，而是比着大大的中指啊。啊，这是我第一次看到有人举中指来道歉啊。不过有些人对于这个企划是觉得挺有趣的啊，只是创意用错地方。有人觉得应该要放 NYKD 系列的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个先不要啊。事后参加这个企划的 V 啊，都纷纷发出了道歉声明。总共参加的八位 VTuber 啊，其中四位的推特还是直接被删除的哦。其中一位参加者西格里，不是雨衣妈妈哦，各位。事后发了一则推文啊，写着自己频道因为这个企划遭到了 ban 台，但看起来并没有特别难过的感觉啊，反而又加上了企划的 hashtag 啊，我快死了，大家啊，再来吸点流量吧啊。另外又收到了网友们来针对自己无所谓啊，但不要去骂其他的参加者，讨厌的人就封锁我吧。哇，好帅啊，真是有男子气概啊，将炮火都集中到自己身上。而事件发生过后啊，关注度最高的 Tomeru Ikinone 他做出了什么回应呢？俗话说得好，道歉就是要露出胸部。本日はご対応の中、個人息の根ためるの通夜式に参列いただきまして、心よりお礼申し上げます。对，你没看错，恐龙装。哈哈，在一个装潢简陋的房间啊，一个快要掉落的冷气，墙上写着 Gomenasai， 放着自己的黑白照，桌上还放着骨灰坛。すごい、骨つぼ、死んでるよ。而大家当时最好奇的就是，他们会不会真的惹到任天堂？作为世纪中游戏的所属公司啊，怎么可能会对这件事情坐视不管呢？西半球有着迪士尼这个最强法务部，而东半球呢，应该就属任天堂莫属了。发出的版权声明可以说是比你各位吃过的饭还要多啊！我就简单讲其中一个事件吧。有在 YouTube 上面查过《音速小子》或者是《塞尔达》等等的 OST 哦，应该多多少少都有看过这个频道。这个频道主啊，在2019年遭到了任天堂的版权炮，部分《异度神剑》或者是《斯普拉顿》的 BGM 影片哦，都遭到了下架。而在2022年的5月底啊，频道组又收到了任天堂高达500件的版权声明啊，就这样数百部的影片啊，都遭到了版权炮的攻击。而如此狂野的任天堂法务部啊，看到这次 VTuber 的企划对于自己游戏 IP 造成了不好的影响，在这个企划发生过后的10月11号，官方推特发布了一个公告，违反公共秩序和道德，故意误导游戏规则，严重损害游戏以及角色的价值，鼓励或利用此类活动的使用者啊，将会受到删除贴文以及采取法律行动。然而任天堂在发了这个公告过后啊，就没有再提起这件事了，或是采取任何实质的法律行动啊。而基本上这件事到这边就已经告一段落了。目前 Ikinone 也从 YT 转折到 Twitch 了，同样的还是持续着自己的那种爆言风格。我在看完这个事件过后啊，我真的觉得 V 有难做到这样吗？为了要吸引流量啊，做出这种违反平台规则的企划，况且还是直接没有马赛克的画面啊，赤裸裸的直接放到 YouTube 上面，频道不被编都很难啊。他们这个企划应该可以算是 V 圈史上最爆笑的言上企划之一了吧。好啦，这件事在中文圈好像没有太多的讨论度哦，因此我也借由这次的影片啊，去调查一下整体事件的脉络。我只能说他们非常勇啊，如果是勇者西梅尔肯定也会做这个企划的。好啦，这次影片都到这边了，我爱你 YouTube， 请不要黄标这部影片，嘩。